我改背呀，哪有什么公积金的问题？打开冰箱，民进党立委庄瑞雄大方说：“这可是我买的。”因为高虹安被依贪污罪起诉，其中最具争议的助理回捐公积金用来买冰箱、咖啡机等，还大言不惭。说真的，就是立法委员的办公室并没有说立法委员一定要花这个钱去买冰箱或买咖啡机。当然，就是检察官会认为说，只要是这些要支出的，都是你要付的，硬要把你放进这个罪名，他一定要想办法找出这些理由。你想喝咖啡，那当然你当老板的人要去买啊。虽然是大家用，可是我总不会去跟我的助理说：“你们要帮忙出钱来买冰箱。”我当了3届了。我也没有做过什么账。根据上报当时曝光的公积金账目，冰箱14999元，咖啡机9999元，还有咖啡豆也都从这里支出。只是立委办公室新上任有装潢费、家具费，还有问政业务费7.9万元，遭质疑身为老板不该自掏腰包吗？同是民众党张其禄尴尬回应：我们办公室好像没有冰箱，抱歉。似乎不知道怎么声援，只好说办公室没有冰箱。而高虹安男友李中庭或不起诉，高虹安自己也有说法。李姓助理，他就说这个行政主任有去问他说你要不要捐，他叫他捐1万多块，然后他就说不用，我已经有出其他的钱，所以我不捐。不就更好证明了是说助理其实他可以凭他的自由意志，他愿意捐就捐，他不愿意捐他就可以不要捐嘛。公积金争议多，高虹安表明冰箱、咖啡机没规定要立委出钱，却是用助理捐的加班费支出。面对这样的老板，助理难免心寒，起诉书上依次说情。3立林凯、朱文轩台北报道。